们两个在这儿等着，我马上出来。是。你们俩守在门口，等我一会儿下来。是。大哥，不是，你听我解释，大哥。 怎么进去这么久还没出来？你问问。出事了！快！ 快来！你看，顾飞、家俊，你们从那边过去。是。陈欢，你们两个从那边走。 是。我们走。环境安全，发现李翔尸体。
安全。安队，死者身上发现2处刀伤，凶器也在现场，初步断定是刀伤致死。将军，通知海兵，立刻到现场，迅速。安队，我进现场了。快去吧，都在里面呢。安队，尸体上发现2处刀伤，分别位于心脏和右腹，初步断定符合绝对致命伤的特征。尸体出现尸斑一般在2到4个小时，我刚才检查过了，尸体上没有尸斑，也就是说死亡时间在1到2个小时之内。我根据尸体的血液凝固程度推断，死亡时间应该就在5到8分钟。行凶者驾驶机动车辆，以最快时速80公里逃窜，现在可以达到的最远位置在10.6公里处。吴飞，通知将军，以这个地方为中心，半径50公里，排查可疑人员。为我接通安雷。那我们先走了。喂，赵局，安雷，情况怎么样？现在也有2个嫌疑人被抓，但是李翔死在别墅里了。怎么会死了？是我们到达李翔别墅前5至8分钟，他被杀了，身体上有2处刀伤，我们怀疑是他杀。这个节骨眼上，会不会是杀人灭口？有这种可能。锁定证据，立即突审犯罪嫌疑人，不能错过1分1秒。是。赵局说了，要我们做现场突审。行动吧。是。是。安队说立刻突审。说，你们刚才怎么回事？当时那个李总要求我们2个人在大门外守着，他说那个一会儿就出来，车子还不让熄火。他刚进别墅，我们不就被你们抓了吗？讲一下当时的情况。我们开车打算出城，然后突然接到一个电话，然后老板就急急忙忙地赶了回来。电话谁打的？电话我不知道啊，好像就听见他说了一声“伟哥”，好像。知道谁杀死的李翔吗？你们来之前，我们跟他进了小区，然后就在别墅外面等他。我们进去的时候他已经死了，至于谁杀了他，真不知道。安队，查得怎么样？他们没有说谎，他们的口供是一致的。而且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应该也很难有串供的可能性。被我们控制的2个保镖，按照5到8分钟的犯案时间估算，应该不太可能。这就证明还有其他人在，排除保镖杀人的可能性。如果是他杀，那罪犯一定会留下证据，
这样，我们分头呢去取证，再进去看看。顾飞，上楼看一下。是。安队，我在2楼发现了一个盆，盆内有大量燃烧殆尽的灰烬。经我初步检查，里面应该有苯烯酯酸一类的物质，也就是照片。照片？对。刚才突审李翔保镖的时候，他说是李翔突然回来的。他这么匆匆忙忙的回来，就是为了烧照片吗？顾飞，想想办法，查一下这些照片上的内容。是。安队，交给物证科了。顾飞，你看一下，这个花瓶。这花瓶被人动过了。陈欢，你刚才告诉我，门窗都被人撬了，是吧？对。我怀疑是一个人干的。他想进入这个别墅，但是还不具有这种偷盗的技巧。你说的窗户上，那下面有一些碎屑是跟窗户一体的，是不是？是。那他还是进来了。他之所以能进入到这个别墅里边，只有通过饭厅的窗户。我刚才看了一下，饭厅的窗户上一点撬过的痕迹都没有。那由此可以证明，当时的案发现场，这个窗户应该是开着的。也不是所有的小偷都会撬锁，具有开锁技术的小偷想开这个锁只需要15秒。目前的住户的户门基本上使用的都是贝雷锁，当然也会有例外。你们看一下这个脚印，从这上面来看，我推断，这个凶手应该在1.65米到1.7米之间。如果从脚印的深浅程度上来看，凶手应该是个男性。
血迹上有划痕，会是什么划的呢？我刚才进门的时候，看这墙，我就觉得特别奇怪。它在这么一个明显的位置上，墙上空空荡荡的，而且我还注意到上面有一个钉子眼儿。这面墙上应该之前挂过画，或者照片之类的东西。顾飞，你找找看，看有没有什么疑似的东西。是。对，你猜对了。这个应该就是挂东西的挂包。它的物质成分跟墙面的物质成分应该是一样的，说明它是刚刚才掉落的。为什么？之前这里应该挂着一幅比较重要的相片，或者是比较重要的画。如果说原来挂在这里的东西现在消失了，那就很可能是一起盗窃案。小偷正好碰到回来的李翔，他就杀人灭口。这只能说是一种假想。还有一件事我没搞明白，这个花瓶，他为什么要移动这个花瓶呢？很可能是小偷想偷走这2个名贵的花瓶，可是很奇怪，他为什么没把花瓶带走呢？你继续。如果是小偷想偷走这2个花瓶，正好碰到回来的李翔，他拿起了匕首捅了他几刀。不对，很奇怪，他手里拿着花瓶，他为什么要去拿匕首呢？他应该是拿着花瓶去砸李翔。根据我们初步的判定，这个闯入者他只拿了一幅画或是照片，然后杀人离开这儿。从我们掌握的证据来看，如果只是偷了这幅画或照片，那就说明这样东西非常的重要。咱们回去看一看物证科和海滨那边有什么消息吧。陈欢，你刚才分析的对，很有见地。我也在想，为什么会把花瓶拿起来又放下？咱们行里不是有句老话吗？尸体总会说话的。所以希望在李翔尸体上能够得到更多的信息。现在回局里看看海滨那边的状况。先收队。是。拿着。死者李翔，身高1.78米，体重58公斤。经过毒物和病理的筛查，毒物和疾病造成的死亡的可能性被排除。四肢和躯干基本完好，躯干上有2处刀伤，第一处刺中心脏，刀口宽4厘米，深度为12厘米；第2刀刺中右腹，刀口深度约为6厘米，不致命。也就是说，李翔死于被刺中心脏身亡。跟我们之前分析的一样。
他的死亡时间应该是我们特侦组到达现场的5到8分钟之前。哦，对了，死者的左腕上有几道血痕，应该是金属表带或者是手链被拖拽的时候留下的痕迹。证物里面包含着手表和手链吗？没有。安顿，这手表和手链不见了，会不会是图财害命呢？存在这种可能性，不过现在就下这结论有点不可取。如果手表和手链里包含着重要信息，安顿，这李翔的尸体上并没有什么外伤。根据我多年的工作经验来看，我觉得他被抢劫的可能性非常大，因为他的手表是被强行摘下来的。这就是我怀疑的地方。如果是抢劫的话，那就会发生搏斗，搏斗势必会发生一定的撕扯。可是我们发现尸体的时候，他的头发整齐，衣服也是整齐的，这种状态很不正常。家军，你对现场取回来的火盆和灰烬做一下分析。是。陈欢，你对指纹做一下分析。是。海冰，还得辛苦你一下，再挖掘一些新的线索。好。经过对比，70%的指纹都是同一个人的。好，谢谢。不用。我觉得这次应该是先把这个地方，你看，再往这边，这样就能办成了。这个，对，这个吗？对，是的。大家的调查都有结果了吧？这样，在这儿汇总一下，说说吧。我先来吧。通过对李翔家的勘查，我们发现，在李翔家的大门内外、走廊以及厨房和厨房的窗台上，发现了大量的犯罪嫌疑人的足迹。在发现犯罪嫌疑人脚印的地方，我们也发现了大量李翔的新鲜脚印，也就是说，两者是有重合的。在李翔家厨房的窗台上，发现了2枚属于李翔的新鲜脚印。具体是为什么，我们还在进一步的调查。我这边的情况就是这样。陈欢，你的指纹调查有什么进展吗？好。指纹对比结果显示，除了李翔还有4个保镖之外，在案发现场挪动花瓶的位置，还有丢失字画的墙面上，以及李翔尸体旁边的茶几上，还有被撬的门窗上，都发现了同样一组指纹。这些指纹在其他的地方都没有采集到，这很有可能就是犯罪嫌疑人的指纹。我们把这些指纹合在一起，可以勾勒出犯罪嫌疑人的行动路线。他应该是先去撬门，没有撬开，后来撬窗，也没有撬开，从开着的窗户爬进了饭厅。他想偷东西，看了看花瓶，后来偷走了墙上的画。我们抵达现场前几分钟，李翔才被杀害，所以我们大家很纠结，他到底是被谋杀，还是意外呢？根据我们手里掌握的证据，这个嫌疑人并不聪明。进入了李翔的别墅，他碰到了李翔，他可能情急之下拿上了水果刀，刺向了李翔。之后，他拿着画逃跑。门外的保镖听到了里面的响声，冲了进来。这时候，李翔已经躺在了血泊之中。
还有一点，这个犯罪嫌疑人应该是在李翔死后，顺手偷走了李翔的手表和钱包，因为在李翔的别墅里并没有发现钱包和手表。我觉得大家应该注意一下这个事件里的逻辑顺序。经排查，墙面上挂的是字画，当嫌疑人拿走字画的时候，正准备出去，就碰到了李翔。这种情况造成了就像小偷要偷东西，他刚拿到东西就被堵着回头路了。你们想想看，如果我是小偷的话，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应该怎么办？如果是我的话，肯定是拿手中的花瓶作为凶器，来不及再去拿别的东西。这样来说，嫌疑人应该是一开始想偷走花瓶，后来放弃了。这显然就是说明他发现了更有价值的财物。没错，应该就是丢失的字画。这正如安队上次在案发现场的推论，入室盗窃是有预谋的。怎么样？通过我们刚刚用仪器对这些燃烧物进行技术分析，这些燃烧物是照片和纸张，并且我们在这些燃烧物中还发现了一些排列很奇怪的字母和数字，也许是账目和号码。账目和号码？对。你能帮我破译一下吗？我试试吧。账目和号码。安队，李翔一直在偷拍秦薇薇，说明他异常关注她，又这么急于的毁掉证据，可能他是要撇清与秦薇薇的关系。说的没错。我记得案发当天，李翔的保镖供述，李翔正去机场。这么紧急的时刻，一个电话就能让他回来的人，我觉得这个人的嫌疑非常大。小军，我们再去现场看一看，说不定还有什么新的发现。走。是。大家再仔细检查一下，看看有什么可疑的东西，还是我们有遗忘的东西。我记得我上次说过，这血迹上有划痕，但我一直搞不明白是什么东西造成这样的划痕。去查一查，看看什么东西跟它的大小相符，明白了吗？是。安队，你过来一下。怎么回事？这个轮子上残留的应该是血迹。陈焕，采血样。是。安队，
我通过血液、血型和 DNA 对比结果显示，衣帽架轮子底下那滴血液是属于李湘的。这很奇怪，轮子底下有血迹，那会不会是有人推动了衣架，所以沾上了血迹呢？哎，海冰，你先忙吧。陈华，我觉得你刚才说的这个可能性很大。要不这样，你去一趟物证技术中心，查查这个血迹的来源，看看这个是飞溅上的还是沾染。好。安队长，辛苦了。周环，把门打开。安队，打不开。去窗户那边看看。是。去后面看一下。这李翔平常是很谨慎的人，这么多窗户，唯独这扇窗户是打开的。这别墅这么大，有7、8间房间，几10个窗户，少关一个也是正常的。警官，警官，我查过记录了，失主家的门窗向来都是紧闭的。如果失主离开了，我们24小时都有人巡逻。发现他门窗未关的话，我们都会电话及时通知他的。打电话？是。好，谢谢啊。哎，这样，我们扩大一下搜索的范围，在这个小区1公里之内，我们查一下可疑的丢弃物，尤其是手表，还有钱包。哦，对了，顾飞，再查一下这个小区的监控录像，仔细查一下。是。家俊，你们一起。是。安队，你细致的真像个女人。看这个人，行迹很可疑啊。以这个摄像头为中心，半径800米，我再查一下。好。就是他。安队。对。怎么样？去问问他们吧。来，我来这个。哎，管住你，我管住你了。来，我再看一个报单啊。你好，警察。
请问这个人你们认识吗？这个是张文波吗？好几天都没看见了。他住哪儿？你们知道吗？城南废品收购站嘛。走，走。本市发生一起重大盗窃案，涉案金额达到1000多万元。目前警方已经锁定了犯罪嫌疑人，正在积极侦破当中。观众朋友，如果有线索，可以向当地警方提供消息。还远吗？拐角那儿就到了。好，谢谢啊。哎，不客气。谢谢啊。哎，好。古飞，谢军，干活。是。安队，新搜集到的指纹。赵局，我们在张文波住处提取到的指纹，和在李祥家提取到的指纹高度吻合，包括杀人凶器上的指纹。张文波现已逃窜，我请求立即通缉张文波。同意，立即发布通缉令。安磊，同意你们的意见，立即查封黄金麦。古飞，古飞，这里有情况。把梯子拿过来。是。是毒品。
这个李翔组织人手，搞垮了秦薇薇的贩毒集团，并接管了生意，杀了秦薇薇和他的手下。顾飞、家俊，你们和缉毒队查到的毒品，那就是证据。随着我们对案情进一步的推进，曹孝阳和他的表弟落网，李翔也知道了自己就快要覆灭了，所以他准备出逃。从现场的证据来看，那些焚烧的灰烬其实就是秦薇薇的照片，照片一角还有李翔的指纹。我是在想，李翔不想跟秦薇薇有任何的关联，所以呢，他才匆匆忙忙地回到家里来烧她的照片。表哥已经查清了，是李翔和秦薇薇的毒品账目。当李翔回家后，正好遇到了窃贼，抢了东西，还杀了他人。对了，安队，根据李翔的古玩名录，的确是失窃了3幅画，仕女图就在其中。你看一下这个新闻。已故现代大师庄黑石名作《仕女图》已在荣都市现身，由世家拍卖行展拍。拍卖现场，这幅画作由200万元的底价一路飙升，一位代理人志在必得，最终报出了1300万元的高价，对手终于放弃。你再看一下这个视频。这个买家应该是李翔。失窃的画正是仕女图。我觉得咱们这案子的重点应该是先通缉张文波，重点的排查地点应该是城乡结合部和废品收购站。哦，对了，安队，我有个情况向你汇报一下。你说。我们经过了多次实验还原现场，我发现血迹无法喷溅到衣架下的轮子上。可是我们发现衣架的轮子上有血迹，也就是说，这个衣架是被人挪动过的。那么有可能是李翔死了以后，衣架才放到现在这个位置。但是我们在衣架上没有搜集到张文波的指纹。为什么那上面会没有指纹？这明显被人擦拭过。你们觉得这个张文波他会擦掉这些指纹吗？我觉得不会。擦掉指纹的人，我觉得应该另有其人。组织消息称，张文波最有可能逃到这里，这个就是犯罪嫌疑人张文波。我们去问问。好，走吧。哎，您好，问一下，请问您见过这个人吗？这个人啊，没见过，没见过。好，谢谢啊。哎，您好，请问一下，您认识这个人吗？你去那边。那边。行，好，谢谢啊。没事。您见过啊？那边。行，谢谢啊。哎，这位大哥，问一下，您见过照片上这个人吗？您想想。没见过，你问问他们。您好，问您一下，您见过这个人吗？去过那边是吧？这个无论是喷溅还是滴落的，都不可能出现在衣架底部的车轮上。哎，海冰，能不能查一下这刀刺的前后顺序？对，这2刀中间间隔的时间最多也就是5分钟，而且非常有可能是连续刺中的，所以有一定难度。我再想想办法吧。这是个很关键的问题，一定要查清楚。行，我现在就去查。
张文博，站住！别跑！站住！站住！好。站住！站住！谢。你来还是我来？我自首。你知道李翔是哪天死的吧11月1号。你在哪？我在他家。在他家干什么？我当时就想去偷点东西，可是没曾想被他发现了，于是我把他给杀了。怎么杀的？我偷东西被他发现了，我害怕了，我就捅了几刀，发现他满身满脸都是血。一摸脉搏没了，我就知道他死了。捅了几刀？捅在什么位置？1、2刀，2、3刀。刀哪儿来的？到底捅了几刀？但当时我太紧张了，我实在记不清楚了。杀人前你干了什么？说了我去偷东西啊。当时我看上他们家一对花瓶，可是花瓶太大，我包太小，我装不进去，所以我又把花瓶放了回去。看来你的记忆力是真的不好。我来提醒你一下，你偷了他们墙上的画。说，画呢？画？什么画啊？我没拿。老实交代。我真不知道什么画啊。其实啊，你们的疑惑也同时是我的疑惑。我总有一种感觉，那幅画背后肯定隐藏着李翔被杀的一些重要线索。现在我们的当务之急呢，一定要先找到那幅画。好，咱们先休息一下。哎，西薇，你怎么来了？我来上心理辅导课。接下来还要做案件分析，没时间。我知道，但是每月例行的心理辅导课是审厅安排的，审厅非常重视。既然大家都在，课是必须要上的。你上这课得需要多长时间？那要看你们接受能力了。我也知道你们现在遇到了瓶颈期，我希望通过心理辅导课能够帮助到你们。薇薇姐，我们今天的审讯工作进行的不顺利，大家都烦着呢。我们真的没心情替你上课。陈环，少发点牢骚。执行赵局的指示，上心理辅导课。西薇，你来上课吧。夏老师，你坐这儿吧。我们今天的心理辅导课
就来分析一下张文波这个案件。虽然说你们现在已经抓到了张文波，但是你们每个人还这么焦虑烦躁，我想肯定是跟张文波的供述有很大的关系。张文波一定给你们隐瞒了很重要的线索，对你们产生了强烈的抵抗。你说的没错，在案发现场丢失的那幅画，显然是张文波偷的。我们有理由相信，那幅画的背后隐藏着李翔被杀的重要线索。可是张文波拒不承认那幅画是他偷的，而且我们也找不到那幅画，线索到这儿呢，就断了。所以我觉得，你们应该明白，犯罪行为的产生跟当事人内心世界的发展、行为和变化是产生关联的。你们不能只看表面来判断张文波的作案动机。如果这样的话，张文波反倒会产生破罐子破摔的态度，这样对你们找到案件的真实性会产生严重的误导。我反倒是觉得，你们应该从张文波的犯罪心理的形成的原因和他的发展变化来找到突破口，然后再从张文波在不同情境下的行为走向来还原案发现场的真实性，再结合你们现在所掌握的线索来攻破张文波的心理防线。其实我觉得，你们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掌握这么多的线索，已经非常不容易了。但是由于你们对破案的急于求成，还有你们现在每个人内心的浮躁，反倒是会耽误你们破案的进度。对，你说的没错，说的没错啊！急躁呢，对于我们来说，没有什么用处。别忘了，这张文波是活的，这拍出1300万的画，他是死的。我就不相信张文波会带着这么大幅的画满世界的走。他肯定是把这幅画藏在一个隐蔽的地方。家俊，快过来看一下。我反复查找了周边好几个探头，只有城南废品回收站的这个拍到了。你看，他车上好像还拉了一个什么东西。他拉的什么？能放大看看吗？我看一下。好像是个沙发。出来了。你看，他把沙发卸在哪儿了？我们再调一下里面的镜头看一下。好。哎，你怎么在这儿啊？我怎么不能在这儿？我来配合安队长，顺便看看安大队长怎么能够找到那幅画。我是在工作呢。我也是在工作呀。你别忘了上面是有文件的，我可以选择任何时候配合你们的工作。好，那你得听我的。好，走吧。
我去问一下。哎，我来。师傅，哎，我们想看下二手家具。哎，还是老乡啊，要二手家具啊？那边右拐过去都是。啊，好，谢谢。好好。走。哎，四川话说的不错呀。哼。这么多沙发啊！哎，买沙发吗？啊，看一下。看一下。啊，看。这么找不是大海捞针吗？先不急。这可怎么找啊？老板，我就要这个。就要这个？拿着。哎，赵局，好消息，画找到了，可以重审张文波了。是。重审张文波，收起来。好。这回你该说了吧？我都说，我其实盯着李湘他们家别墅很长时间了，我知道他们家挺有钱的，就想去偷点东西。那个时候我正好是在做废品回收，没事我就上他别墅门口去蹲点儿。日子久了，就知道他是什么时间出门，什么时间回家。那天我看到他出门了，我就放到他们家里去偷点东西。谁知道他突然回来了，而且他还发现了我害怕，我就把他给杀了。我确实是情急之下才把他给杀了。我本来就是想偷点东西。你为什么爬窗户？他们家的门捅不开呀，他们家窗户也撬不开。后来我围着这别墅转了2圈了，发现有一个窗户没关严实，我就从那儿翻进去了。钱包呢？钱包？什么钱包？我没拿钱包。哎，我杀人的事儿都承认了，我还有必要隐瞒什么？张文波，我希望你说实话。证言和我们推理的完全吻合，是不是可以水落石出了？如果完全吻合的话，我们就可以结案了。可是我觉得这个案子还存在以下的几个疑点。
第一，张文波他没有说清行刺他刺了几刀。第二，那衣架下面的血迹怎么染上的？第三，李翔的保安说李翔家平常是门窗紧闭的。第四，我们还没有找到造成手腕伤害的手表或者手链。还有一点我一直没有想明白，如果李翔他想要逃跑的话，应该他的行李或者身上能找到大量的现金，可是我们并没有找到这个物证。他有保镖，保镖带钱就可以了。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嫌疑人偷走手表或者手链的时候，抢走了钱包呢？你们迅速到案发现场周边寻找一下证据。领导很重视这个案子，这可能是他今年抓的最重大的案子之一。上级领导呢，也调看了秦薇薇和张文波的案件。在这个案件中，如果人证物证俱全，就提交给检察院提起公诉吧。赵局，我可以理解上级领导的心情，可这案子存在很多疑点，不能结案呐。他本人都承认了杀人经过，而且现场有他的录像、脚印、指纹，我就不明白了啊！如此强大的闭合链，怎么就不能结案？赵局，你了解我的做事风格，如果我定案的话，我就把它定成铁案。我只给你1周的时间，到时候移交检察院和其他严打一起处理。赵局，别说了，执行命令。